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健康好朋友林官。讲到健康哦，秋冬一到，很多人哦就成天酷扫，可是哦，医生惊地扫，中破塞惊板道，这个酷扫很麻烦哦，尤其是这个东北季风一下来，有一些人哦，可能空气差一点就酷扫，还有一些人哦，温度一降低哦，过敏的体质就酷扫，还有一些人哦，温差一变大，到的这个季节哦，气喘哦就经常咳个不停。那更麻烦的是，还有一些人的酷扫压根哦跟肺没有关系，有的时候胃食道逆流或者这个不一样的疾病哦，也可能会造成酷扫。那酷扫到底有没有药医？到底应该怎么调养呢？待会这一集的健康好生活就会一一跟观众朋友来分享。好，今天朋友们一起分享的有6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医生好朋友刘伯恩医生，大家好。再来是医生好朋友王倩宇医生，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医生好朋友张振龙医生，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医生好朋友陈冠元医生，大家好。再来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陈安琪老师，嗨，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料理好朋友郭祖义师傅，大家好。好，我先问一下刘医师，耳鼻喉科医生哦，到了秋冬也是旺季嘛，也是会有一些病人哦酷扫，那有一些人哦鼻子容易过敏的，也容易流鼻水酷扫，那有一些人哦温差一大或者有气喘的，在这个季节有的时候咳起来都快要人命。没错，其实我们这个季节哈，我们外面耳鼻喉医生生意特别好，你看他生意会多了4到5成哈。为什么？其实我们讲说咳嗽哈。你说一般老百姓怕，其实医生有时候也怕，治了半年咳嗽治不好啊，然后他又换另外一家。那时候原因非常多哈。我们整个来讲，其实咳嗽应该算是一个整个呼吸道的问题。我跟各位简单讲，什么叫呼吸道？从鼻子进去就开始到呼吸道了，到咽喉，到我们气管到肺，整个都叫呼吸道。这任何一个状况引起的问题，都会引起咳嗽，都有可能哈。比如我们举个简单例子，鼻涕倒流。我们一般来讲，如果开始过敏，我们鼻水倒流的时候呢？它的那个水哈会刺到喉头，会产生一个反射性的咳嗽。其实这是一个保护机制啦。那但是有些人是怎么样？很严重的鼻窦炎，鼻窦炎来讲又那个细菌又倒流，又刺激喉头，那不然呛到气管又变成肺炎。所以事实上鼻涕倒流是很大的咳嗽问题哈。再来一个是胃食道逆流，胃酸逆流，因为胃酸的 pH 是2嘛，有的时候我们从这个胃跑到这个我们讲食道上去，如果在下食道你是痛或闷。但是，一般它跑到喉头的时候，那就不是光闷，它是咳嗽，用咳嗽表现。你想哈，你喝个柠檬汁呛到气管会不会咳嗽？一定会咳嗽嘛。胃酸呛到气管会不会咳嗽？也是会。而且你常常睡觉的时候，你不知道这胃酸呛到这地方去了，所以这是一个我们有可能造成咳嗽的另外一个问题哈。那过敏性，其实过敏性来讲，整个的呼吸道任何过敏都有可能会引起咳嗽。你不管是对这个灰尘的尘螨，对你家厨房的这个灶咖的这个蟑螂，你对家里养的宠物狗啦猫。你到浴室里边，那个我们在有黑黑的字里边都霉菌，都有可能会引起咳嗽。你外面去跑个步 ，PM2.5也会引起过敏性咳嗽。所以你咳了半天，有可能就是所有的过敏哈。那甚至有人是对太太的或是外面小姐的香水过敏，有可能哈，都要注意一下。另外一个气喘，那我们讲气喘来讲，就是说我们整个呼吸道黏膜它整个是收起来哈，收起来，它可能因为一些我们讲也是类似过敏的问题，然后有些咳了半天，还以为是支气管炎，后来发现是气管咳哈。那另外还有咽喉的问题。我们咽喉有人用喉咙用的过度、干燥、不喝水，好，或者有些我们唾液腺干燥，因为咽喉的状况引起咳嗽也是很多。那另外我们最担心是肿瘤哈，肿瘤来讲包括我们的支气管或肺癌，那这是我们现在包括很多希望科医最担心的问题哈。那我举一个案例哈，就是说那有一个是我们知道很多人喜欢唱歌嘛，我们在台中有一个很有名的 pub 里面的歌手，那歌手呢他有一次来找我看病，他是这样讲，就是说他说喉咙好烧瞎。他说本来唱歌的 key 可以唱高，最近好像只能唱都会低到1到2个 key。然后他们的那个他说本来这个C 麦或者他的这个和弦会降低的哈，他觉得很不舒服哈，后来给我们看。那后来我就问他一下说，你有没有咳嗽嘛？他说有。他说咳嗽跟我烧瞎有关系吗？我说有。我们后来给他做内视镜之后呢，在他的声带哈，声带里边后面看到一个很大的息肉。哦。对，声带在这地方哈，我们一般讲会看到地方声带是震动哈，然后他的声带有很大一个息肉。而且息肉是长在那个声带最后面的地方，刚好接在食道入口的地方。所以我跟他讲一句话，就是说你是因为胃食道逆流造成咳嗽，又刺激到声带。所以后来我们就一定给他治疗，就是包括声带的治疗，然后胃食道也治疗哈。后来他的生意也好了，然后他的这个咳嗽也好了哈。所以我们特别注意到咳嗽原因爸爸看哈，要请医生帮你找找看原因。诚如刚刚刘医师介绍了我们
呼吸道再往下走，可能就到我们的肺。那如果单纯的一个呼吸道感染，也许严重度还没有那么高，但是一旦继续进展到肺的话，那可能这个严重度就完全不一样。那特别在65岁以上老人家，致死率是蛮高的。那我们这边举一个案例，她是一个70岁的老太太。左边的部分的 X 光片其实是一个正常的 X 光片，那她刚开始就是一些轻微咳嗽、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那约莫大概2周左右，觉得病人开始越来越喘，才来我们的急诊。那一到急诊就可以发现，右边的这张 X 光片，右上肺叶整个肺叶都白掉了。那我们可以知道，这个就是很典型的一个肺炎的一个进展模式。那为了进一步做鉴别诊断，我们做了电脑断层，可以发现它除了肺部发炎以外，已经开始造成肺部的破坏，这是所谓的坏死性肺炎。那这病人当然很快呼吸衰竭就插管，再进入加护病房做治疗。所以这个就是一开始的呼吸道感染症状，也许是轻微，但是如果你一不留心，可能就会快速的进展成我们讲的比较致命性的肺炎。而且会休心酷酷少，真的有的时候对很多这一类的观众朋友，像我这个天气阴冷，有的时候也会这样子。对啊，像我们肠胃科现在最有名的一个疾病就是刚刚大家讲的这个胃食道逆流哈。这张胃食道逆流患者通常不一定会来看我的，常常就是在耳鼻喉科、胸腔科，甚至心脏科，这3大科在流窜。为什么呢？因为这个胃食道逆流它的症状很多变化，大家一般人所知道就是火烧心啊，或者是说这个胃酸逆流，他就以为只有这个才叫胃食道逆流。其实我们刚刚讲到的这个慢性咳嗽是往往是胃食道逆流很常见的一种症状，但是很多患者不知道。那我之前有一个患者她就是一个女性患者她就是常年的咳嗽医不好，然后慢性喉咙发炎。后来也是慢慢就烧声这样子，那就跑去耳鼻喉跟胸腔科都看过了，看不好的胸腔科甚至怀疑他有气喘病的，但是就是怎么医不好，后来最后辗转跑到肠胃科就诊，做了个胃镜后，最后发现的确是胃食道逆流，然后我们给他做治疗这样子，但是呢，这个病人因为已经在外面流浪很久了。那后来我们给他治疗胃食道逆流，觉得他还是有呼吸的问题，他好像肺部还是不是很 OK。后来就建议他照 X 光还有电脑断层，结果发现，因为他这胃食道逆流拖太久，这个胃酸一直从喉咙不断的反复呛进这个肺部里面，已经造成他肺部有慢性的纤维化。他最后电脑断层看起来他的肺部就罹患一种比较少见的肺部疾病，那个叫做间质性肺病。就整个肺部的一些实质组织那些隔间都因为反复的胃酸腐蚀造成它都发炎都硬掉了，变成硬邦邦的一个肺。所以说，实际上这种胃食道逆流拖久了以后，少数人真的是搞到最后，这肺真的也出了毛病了，也是蛮多的。那接下来安琪老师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老师今天要分享的是鲜蔬鸡球堡。对，鲜蔬鸡球堡，对，我们在这个秋天的时候呢，就要多方面摄取营养，让自己保持健康，然后有高的免疫力。那像我有个很好的朋友，他餐厅的老板娘，他过年餐厅都很忙嘛，所以他就有点咳嗽，他也是感冒，就吃感冒药。然后等过完年，2、3个月还没好，再去看就是肺癌而且是这个腺癌所以只要大概3个多月就走了。所以他的肺腺癌也是发现的很快、很凶、很猛。对，很猛。但是他早上一开始就是咳嗽的症状，一开始是咳嗽，然后自己以为是感冒，就去买感冒药。那餐厅那么忙，他也没有说打搅那个人家，他就自己吃感冒药。结果过完年大概到5月多就走了，5、6月就走了。所以我觉得咳嗽真的是虽然是小问题但是尤其是我们常常接触油烟什么的，特别要小心。好，那我们今天这边呢，我们先来这个用一个锅子，我们把这个需要爆香的东西来炒一下。好，那冬天的时候，我们知道我们喜欢吃一些堡类的东西那今天我这边准备的是宽粉条，好，那我们这边开2个炉子，因为宽粉条也是，我们可以很快的给它放在锅子里面。宽粉条这个是泡过水，对不对？泡过水了，泡了多久？我大概拿温水泡，我们上回讲过，温水能够把它泡到差不多60%发胀，泡了1个钟头。温水泡了1个钟头。对。那我们这边呢，就来放一点水。宽粉条是需要泡比较久时间的，但是它相对的口感就比较 Q 弹。对我们这边因为这个铸铁锅比较耐温，所以我们就少放一点水就可以了。我们放一点水。好，那我们这边来一点油，我们来另外一个锅子，我们来做我们的。所以好，我们另外一个锅子要爆香。那我就觉得这个职业妇女非常辛苦，2头烧
所以呢，我现在也是喜欢说做一锅的料理，一锅上桌。你看，像我们今天这么多食材啊，我们把这个姜跟蒜跟葱花啊，都给它先爆香。对，职业妇女有的时候一锅两头烧，然后下班要匆匆忙忙变出一堆菜色，真的很累。对，那如果一锅到底一锅料理哦，然后一锅吃光光，对，那这样子做也容易，连洗锅子、洗碗盘都容易，都容易，都数量少一点啊。对，哎。那我今天这个是买了一个烘阿龟啊，防土鸡的这个鸡腿肉啊，那就请菜场帮你去骨头，然后切成块，啊，切成块，大块小块倒无所谓啊。那大块就喜欢口感好一点、Q 一点，我们就用大块啊，不然的话呢，我们就用小块。从那个种子吸进去之后呢，那个咳嗽他不去看医生，就看到里面一个小树苗，种子在肺里面，对，树苗，对，这个地方灼热、久咳不愈或者无缘无气喘，这些都是所谓胃食道逆流非典型症状。那这边呢炒一炒，我放南瓜啊。那今天我做一个沙茶的口味啊，所以我们把沙茶酱放下来。所以今天放了一点沙茶酱。对，这个沙茶酱我先调过水啊，不然沙茶酱比较干，没有办法那么快啊。那这里呢，我来一点这个鸡高汤，我们家的鸡高汤还有点结块啊，结冰的。这个是刚从冷冻库拿出来的鸡高汤。好，那我们这边呢就把它盖上锅盖，我们大火就来给它稍微煮一下。好，我们大概煮个5分钟。啊，让这个南瓜软化，让这个鸡能够熟。那这边呢，我们搭配的是一些蔬菜类。对，那这些蔬菜类呢，我们就可以把它，这个是绿芦笋啊，进口的绿芦笋。所以我们宽粉大概也是稍微有一点点蒸煮了3-5分钟。哎，那我们先把这个蔬菜料先配进来，待会儿那边好了，我们就直接倒过来就 OK 了啊。所以我们这边呢，就是把这个美白菇啊，把菇类的东西我们都给它漂亮的摆起来。所以那边是肉啊，然后这边就是一些蔬菜纤维。所以为什么你那边是沙茶酱是口味比较重的酱，然后这一边是完全就是清爽的。对，那你那个酱汁哦，待会留下来的时候，它就会沾附下面的这一个宽粉啊，或者蔬菜啊，蔬菜就会有味道，那就会有味道了。然后也不会吃到过度的咸或者过度的油。对，好，那我们就把它摆好。好，所以我们放了一点像这个芦笋啊、菇啊，或者一点甜椒啊，对，那就可以这样子蒸煮。那等右边这一锅熟，倒过来就好了啊，太厉害。好，那我们等它烧它的同时哦，再请教一下刘医师哦。如果要强化呼吸道哦，真的要多多摄取这个富含各式各样维生素 A 啊、C 啊、植化素的食材吗？没错哈。其实你看我刚刚讲呼吸道从鼻子、口腔到气管。里边有个黏膜了哈，这黏膜就是说我在气管或者口腔里边那一层哈叫黏膜。那黏膜的健康很重要啊，如果黏膜不健康，大概就是不舒服、溃疡或是咳嗽。那黏膜来讲，那个细胞要够坚强、够连接好的话，维生素 A 非常重要。那维生素 A 来讲，它是确保我们一些皮肤黏膜上皮的完整性哈。那我们从有贝塔胡萝卜食材或维生素的食材，像安琪老师里面的是南瓜，南瓜都非常重要。我们在南瓜或地瓜有一些这种红色、橘色的这些蔬菜水果里边。贝塔胡萝卜素跟 A 的量就比较高，它这下去来讲，对我们呼吸道黏膜保护非常重要。还有一个重点哈，像你刚才用的，像我们讲芦笋啊，这里面维生素 C 的量也蛮高的。其实 C 来讲哈，它除了维持我们结缔组织一个完整性，还有对胶原蛋白的促进合成有关，还有稳定我们的白球细胞。所以有时候对过敏的这个严重的病人来讲，我们说，你吃点维生素 C，那这食材里面就有维生素 C 哈。那安琪老师很妙的就把这些菇类放进去，那菇类来讲，它是一种多糖体啦。多糖体来讲，它里面维生素 D 这几个对于免疫系的稳定都非常重要哈。所以我们常讲说，如果食材把这些东西放进去，对呼吸道的安定是有帮助。不过，但是我们碰过咳嗽也是千奇百怪的。我碰过一个小弟弟，他就是咳嗽我还在外面治疗大概10天都没有好。后来我们就给他照 X 光片嘛，哇，这右边肺一块是白的。我们说这肺炎，赶快就跟小儿科照会一下，小儿科就收住院嘛哈。后来小儿科医师过了3天打电话给我说，刘主任奇怪，这个肺好像打了好坏就不是消得很好。后来呢，我就跟我在看 X 光看了半天，好像在肺的那个中间看到什么这个深色的影子。然后后来我们找小儿外科讨论，他说，会不会说什么奇怪异物跑进去了？然后后来跟妈妈同意之后，爸爸同意之后，就做个全身麻醉，用支气管进去，居然找到一个葡萄籽，葡萄籽卡在那个肺的那个气管里面去。吃葡萄的那颗籽。对，葡萄籽。然后后来他们家那个医生在做麻醉，好不容易把它取出来之后。然后那小朋友因为异物取出之后，3-4天打这个抗生素好的特别快。
爸爸妈妈才回忆啊，好像那天我们去那边去采葡萄，讲没听啊，结果一人在吃，然后看小孩大人吃得很快乐。就不小心这种异物可能籽就吸进去了。其实，在国外、国内这种案例，我打个岔，它的葡萄籽进去的管道应该是鼻子吧？哦，不是，我们口腔吃可能在讲呛一下就吸进去了。吸进去之后呢，就气管、主支气管就从这呛一下有可能跑到支气管。对，气管啊，支气管。在国外更有案例很好玩，国外澳洲是在2年前有案例，一个男子他就是住肺炎嘛后来照 X 光，就看到里面一个小树苗，那个是从那个种子吸进去之后呢，那个一直咳嗽，他也不去看医生，种子在肺里面可以长成树苗，对，后来赶快用支气管气拿出来，对，所以这种奇奇怪怪的咳嗽案例其实我想在胸腔科医师我们都碰到很多奇怪案例，这就特别注意一下了。那我再问一下王医师这个季节因为开始温差大，而且开始天气冷，有一些人鼻子过敏或者各式各样温度过敏造成的咳嗽案例很多。对，跟大家讲医生加低少有几类我们很常见的。贵宾扫，黑菇扫，还有抽烟的荤扫。那以过敏而言，刚才其实刘医师有提到说，过敏很多什么尘螨、灰尘、霉菌、蟑螂、冷空气、狗毛、猫毛。对，很多人家里会去做过敏检测，就发觉很多过敏都测不出来。为什么？因为尘螨它做的量。种类测的不够多，再过来冷空气测不出来。对，那其实这个季节变化，很多人只要你本身刚才刘医师讲黏膜不够了，对，它冷空气一吸进去，它一刺激它就咳嗽。我先说一下，我也是。我如果天气冷，台北市又湿又冷，下雨的时候，我出门要戴口罩。对，我出门戴口罩，我才不会那一天一去开工，在摄影棚一底酷酷傻。对，那这样的病人他就说很可爱，他会戴什么？戴口罩。其实一般我们的外科口罩的好处是它会过滤很多东西，对，但它的温差保护效果不好。可是我觉得有改善。我知道，因为毕竟温度可以保护。这时候我都跟病人讲，如果可以的话，再戴一个棉布的口罩，让你比较温暖。因为特别是冷空气，因为冷空气这个东西，基本上其实很多人很奇怪，一吸到冷空气，鼻子、咽喉就不舒服。那这个时候你要知道自己的体质，才能够避免这些过敏源。那这个过渡期间，让你的身体会比较好。这时候多喝温水，让那个黏膜比较温热的话，也是有帮助的。好，那这边呢，我们就煮的差不多了那我们就来加一点点盐，这边沙茶的这个鸡。我们这一锅只要鸡肉熟、南瓜熟就好了。对，然后我们这边加一点点的酱油，然后来一点点的盐。所以为什么刚刚安琪老师这一锅放了高汤让它汤汁多一点对，目的就是待会的汤汁是要淋上这一锅的。对。我们就把它淋下来。好，那我们就来上菜哦。那刚刚我们谈到一些食材里面的一些营养素其实都渗进去，我觉得吃起来你就觉得不会很腻，可是营养真的顾到我们讲是这个呼吸道那我们今天讲说，其实咳嗽来讲，如果真的要去我们大概这个分类来讲，就是有两类一个就是感染嘛，感染，另外就是比较过敏。那我们一般的老百姓怎么去初步分辨就是如果说你是有发烧了，然后呢你的喉咙会痛，然后另外呢你那个鼻涕或者痰吐出来是黄黄的、绿绿的，基本上这是比较偏感染。那如果说是你这个过敏，就是好坏，有时候咳一下，过3天好一下，下礼拜咳2声，然后呢而且就是稍微咳喉咙痒一下，然后呢有流鼻水的话是比较轻的，这种一般来讲比较单纯，是比较偏过敏如果说你是遇到感染性咳嗽，赶快看医生，因为一般感染性包括我们讲不管是细菌病毒、霉菌，如果说是我们讲病毒来讲可能症状疗法，但是医生帮你判断一下。不过如果细菌的话，一定是要用一些抗生素，否则的话一些这个细菌感染变成一个肺发炎就麻烦。那还有一个，有人认为说刚开始是一个病毒性的感染，可能一段时间它会并发第2细菌感染，这是我们也担心的问题那当然过敏性咳嗽常常咳了好久，咳很久。那你也会觉得说我应该是单纯过敏性咳嗽，可是我们也碰过有人认为一直过敏，结果后来哇照 X 光片3个月之后就肺有肿瘤，所以还是请医生要做个鉴别诊断那我也碰过一个 case， 他这样，他就是咳嗽，那咳嗽呢，他说常鼻涕道里有塞住就是很不舒服。那有一天他说咳的一用力的时候呢，他突然这个脸颊好肿好痛，他说那痛，他说跟他平常痛又不太像。然后后来一段时间晚上这个鼻涕有血了，然后很黄了那后来赶到医院呢，我们照 X 光片是一个急性鼻窦炎，他因为咳嗽用力，然后压力又大，然后又合并细菌感染，又把鼻窦那个细菌又打到鼻窦里面去，造成整个一个发炎肿胀所以事实上来讲，我们在咳嗽原因很多。如果假设您遇到这个医治不明原因还是找医生诊断判断一下比较好。那我问你一般的咳嗽，观众朋友要看医生的时候要挂哪一科的医生？耳鼻喉科吗？还是胸腔？ OK， 慢性咳嗽的话，大概
60%的病人根据统计，大概是鼻涕倒流胃酸逆流为主啦。感谢师傅，感谢 seafood。OK， 这个是鲑鱼。今天食药署告诉大家，生好了以后，尾鱼要少吃，鲑鱼是养殖的要多吃。真的哦，这是很重要。你看王医在偷笑，其实啊，一般来讲哈，你如果说是一般我们耳鼻喉科、胸腔科或者加医科都可以先看。但是呢，我们医生有一个任务，就是说是我的问题，我会找出来。好，如果不是我的问题，我会尽量把你转介，不是丢，我们转介，对不对？好，我想这是很重要。所以基本上，如果说你在基层的话，我想加医科医师很好，他会马上帮你听啊、看啊，好这样。假设呢，如果是真的问题是鼻窦问题，他这个除了一个紧绷的时候会给耳鼻喉科，胸腔的问题除了紧绷就给胸腔内科，加肠胃问题他处理后来还是压不下来，就给肠胃内科。那问一下陈医师哦，那有一些观众朋友可能自行买某一些感冒糖浆治咳嗽，那感冒糖浆如果吃多了，会不会有副作用？当然是会啊。好，那就像刚刚主持人讲的，我们咳嗽大概还是要根本原因治疗跟所谓的症状治疗。那您说的一个感冒糖浆部分，大概就属于症状治疗部分。它主要原理就是抑制我们这个咳嗽反射的一个受体。好，那单纯去抑制这个受体，它只是减缓它症状，但是如果你原因没有解除的话，基本上它还是持续一直咳，所以找出根本原因才是比较重要的。那像我们临床上也有遇到案例，它是不断的一直慢性咳嗽，但是它就是自己去买所谓咳嗽糖浆，那吃了当然它抑制它反射，它会症状比较改善，但是长期下来一直到咳到受不了来看的时候，就会发现X 光一照就有颗肿瘤在那边，那最后诊断就是一个肺癌。所以这个我们还是要单纯的一个咳嗽，它可能是一个潜在严重的疾病，我们还是要谨慎的来看待这样子。而且这个张医师，有一些人哦，成天这个咳，或者觉得喉咙卡，其实也有可能是胃食道逆流。所以为什么刚刚讲胃食道逆流的症状非常多元？那其中一个都跟耳鼻喉相关。对，我们这边有一个例子可以跟大家介绍一下哈，因为我觉得大家可能对胃食道逆流一些症状比较不熟悉，那我跟大家稍微讲解一下。我们这个图板上看到有2个绿色的一个那个方框，里面写一个胃酸逆流跟胸口灼热，这2个是一般大家只要有这2个症状，你就知道这是典型的胃食道逆流。但是可能大家观众朋友比较不知道，就是说所谓的非典型的症状，你哪一些症状出来了，你可能要怀疑说原来你也有逆流，你要去看医生。我们从上往下讲，从上面就是这个喉咙，所谓的喉头异物感。你老是觉得这边有个东西卡在这，每天就清喉咙，一天让你清喉咙。我好多朋友就是这样，跟我讲2句话就清一下，讲2句话清一下。我就问他你是不是胃食道逆流，这叫喉头异物感。另外呢，慢性喉炎，一天到晚看耳鼻喉科，然后去看医生就说你感冒，然后就喷药，开药吃，然后再去看你感冒，喷药你喉咙每天发炎，一整年到头都发炎，这慢性。第3种就是可能会觉得说这个地方灼热，烧烧的，甚至呢声音沙哑，就唱歌的唱不上去了，倒嗓这是胃食道逆流。另外就是胸口会痛，胸痛，无缘无故胸痛，或者觉得胸闷，你以为是心脏出了毛病，去看了心脏科，心脏科医生说心电图很好，正常，没事，就叫你去看肠胃科了。我说你这可能胃食道逆流。再来剩下有一些其他症状就是什么肺部什么咳嗽、久咳不愈或者无缘无故气喘，这些都是所谓胃食道逆流非典型症状。那我们刚刚讲了，好多病人是跨科的，所以我们现在看病呢要全人的看。那我们这边举一个例子哈，我有一个病人，他是一个那个卡拉 OK 的歌手，他在那个社区很活跃，常常参加歌唱比赛。来看我们就是说倒嗓，唱不上去了。以前他的声音倒嗓，然后高音都飙不上去了。对，他以前都第1名，现在都最后1名，所以说非常的沮丧。然后他看过了耳鼻喉科，看过了胸腔科，还去看一位叫声带专家，都看不好。然后后来人家就说你这就是胃食道逆流，你要去看肠胃科，他跑来找我看了。可是我们给他问一下其实他不是只有胃食道逆流，他用这个探照灯照鼻孔，他鼻黏膜是苍白的，所以实际上他是有慢性的过敏性鼻炎。然后我们再问他你有没有早上一起床，刚睡起来就常常打喷嚏，然后
用卫生纸擤鼻涕要一大堆透明鼻水，20-30张卫生纸，然后有我常常这样子，那你这个不是走胃食道逆流，你其实还有这个慢性的过敏性鼻炎，所以你只看肠胃科你看不好，你只看耳鼻喉也看不好，你上面下面都要看，那要怎么看？我就直接开给他胃食道逆流的药，再加治疗慢性过敏鼻炎的药，双管齐下。经过半年到8个月，它才慢慢才会好。所以我们现在看病呢，就是不是只看一个科，你必须要看一个人的整体这样子。那问一下刘医师，过敏性鼻炎在秋冬这种季节，或者东北季风这个吹下来，只报空气 PM2.5伤害大的时候，是不是症状也都会咳得特别严重？特别严重哈。我们刚刚讲说，其实。我说过敏性的疾病讲治疗哈，有一个原则叫做 ATM。ATM 不是叫你去银行去提款哈，那 ATM 哈，第一个 A 叫 avoid， 就是避免。避免就是你一定要知道你的 trigger 诱发因子是什么东西。你不管是冷空气，或我们刚刚讲说很多的过敏源，那出去的话一定要戴口罩。我觉得这还是一个原则。多喝温开水，少喝含糖饮料。含糖饮料来讲会让我们过敏会加重。然后呢，睡眠不能熬夜。我们现在很多年轻人就是一直来看医生，那眼睛黑黑的，然后就每天熬夜，然后还是过敏，就给你药吃。可他每天手还拿一杯含糖饮料这样给你，医生我就过敏了，我要拿药吃。然后我说你手上拿着什么？要放后面，没关系，开药给我吃就好了。这种很奇怪的现象哈。所以你刚才讲的重点是说，就是 A 是过敏，这个要避开。T 但是 treatment 就治疗，是医生我们用的一个原则哈。M 就是调理嘛。我说调理来讲，包括生活模式、睡眠、运动、饮食各方面。譬如说，我们健康好食用健康这么多健康好食材，大家多利用嘛。我觉得这样可以降低啦。那否则，当然，我觉得我们说为什么台湾医生生意这么好，就是病人知道是这样子，可是他也不愿意做，不愿意调理，所以我们医生门庭若市嘛。对我自己调理就有差，像我秋冬其实很容易鼻子也过敏，或者有时候讲话是有蛮严重的鼻音，就是那一阵子可能鼻子比较不 OK。我其实录影摄影棚，给大家看一下，都带着姜茶，就是这个是纯的姜汁的姜茶加上红茶，然后我感觉我长期，尤其秋冬天气很冷的时候，其实在摄影棚也冷的时候，喝一点姜茶，有一点改善我鼻子跟这个咳嗽的症状，就是可能姜比较暖，比较热。对。然后刚刚讲的是温度的敏感性，对。然后我觉得益生菌也有改善，当然，益生菌长期的调养跟姜茶其实还是有一点点改善体质，对于过敏反应不要那么剧烈，或者相对比较能控制。你讲辛香料嘛，你讲我们的姜黄嘛，像益生菌嘛，有时候这个鱼肉里面鱼油嘛，对，这些都是很好的对抗过敏的，对很好的一个食材营养素嘛。如果说常常在我们保养中间把它放进去，都有一些帮助啦。好，那接下来我们郭师傅也要分享一个健康好料理。玉米、鲑鱼、苹果冻。好，今天很妙，玉米、鲑鱼跟苹果要煮对，把它结合在一起。对，那现在这整块呢，直接呢放进来煎。好，那煎鱼肉，师傅今天准备的还有玉米、苹果冻的主材料。对，玉米粒。那这个苹果呢，把它切丁，切成小丁。然后呢，这边还有金瓜，这台湾叫金瓜。对。然后南瓜呢是外来种的。对，金瓜呢比较甜。然后南瓜的话，它是比较香，对，但是没有来得那么甜。那这边呢还有用到洋葱跟蒜头，还有呢姜黄。这个今天用到姜黄，这个是咖喱。咖喱，对，咖喱跟姜黄一起用，然后一点点的奶。那这个是一般的牛奶都可以。牛奶就可以了，因为呢有时候咖喱方面做出来的话，它可能会 K 没有那么顺。咖喱加上那个奶水加上去以后呢，那造成整个那个汤汁呢这样子会更顺一点，顺口。好，那这个南瓜泥要怎么做？南瓜泥呢，就是呢，你把它去皮以后呢，然后呢直接蒸熟下去蒸熟就好了，就变成南瓜泥了。哦，就直接带点水分，然后就有瓜泥了。对。刚刚安琪老师也烧了南瓜，刚好这个季节南瓜盛产，也非常适合大家多吃。对，好，那现在洋葱呢先进来。好。先进来洋葱呢的甜味呢，先把它炒出香味出来哈，甜味把它炒出来。因为有时候呢，洋葱呢它是很好的食材，它有时候你把它炒香了之后呢，会带动整个酱汁呢香味的提升。对。好，那师傅，刚刚你录影前私下也讲，你最近要灌录唱片，声音高音飙不上去，对不对？对。你就怀疑你有刚刚讲到的症状，对不对？有怀疑的，因为呢有时候。在拉尾部拉不上去，有时候就变成掉下来了。对啊，到底是中气的问题，还是胃食道逆流的问题？我还在研究这个问题呢。你有胃食道逆流不？
就像刚刚所讲的，他有时候会干咳，就是说，比如说，那我老婆就骂说，你干嘛这种声音呢？我说没办法，那瞎找喉咙，这叫拍瞎找。那不是够也还是一个反射动作嘛。因为咳嗽是个反射啦，基本上这种其实我们坐公车坐久，就看到很多人就会这样咳嘛。那其实老烟枪其实最常咳啊，那种老烟枪的咳就是安尼啊，就叫拍瞎找。我没有抽烟呢。我知道你就乖，我知。所以伊可能会使检查一下，到底是耳鼻喉还是胃食道逆流？都可以，都去吧。对，那应该到时候再麻烦你们检查一下。对。好，现在蒜头进来。录影都会顺便问诊。蛮不错的啊，一举两得啊，对啊。那师傅现在稍微让它煎的焦香哦。对，那整个焦香的味道出来哈。好。好，那这边呢，同样的也炒香了。好。炒香以后呢，来，我们的咖喱粉也进来。好，基本的配方是刚刚的洋葱跟蒜末炒香之后，咖喱粉跟姜黄粉都可以酌量的加。咖喱粉要进来炒一下，再来姜黄粉也加进来。再来呢，马上把它关火一下，因为呢，你现在咖喱再炒一下的话，它可能会苦掉哈。那直接呢，汤就进来了。好，然后这边呢也好了。好，我们的鱼肉也好了。对，这整块呢先拿出来放在旁边哈，来。然后这个油呢，你也可以把它倒过来。好，因为呢，这个鲑鱼呢是好的鱼油哈。拿这个鱼油来烧一下这一锅的这个苹果玉米冻。好。再来就把玉米，这时候玉米早已经煮好了哈。再来这边呢有苹果，那苹果呢你在切的时候呢就把它切放在水里面，不然会很容易氧化哈。好，那直接把它加进来。那苹果它可以带动整个酱汁的甜味跟它香味。小朋友会觉得奇怪，那个妈妈你今天煮的不一样哦，你咖喱面怎么会有香香的味道啊？比较香甜甜的味道，对。对，全世界有千百万种咖喱的风味哦。那这个日式咖喱哦，常常都会加一点苹果，那就是让小朋友入口的时候更滑顺、更鲜甜。对，好，那再来我们再加一点糖进来。好，同样因为有苹果的甜哈，糖就不用加那么多。好，对，就可以酌量的、少量的加一点。再加一点盐巴。好，那南瓜泥在这里可能也会有一点点天然芡汁的浓郁的浓度。对，我现在就是让它有一点勾芡的那种感觉出来哈。那南瓜泥呢，现在呢也可以直接进来。好。所以南瓜是在这个季节里头，对，非常好。那一样烧它。这我们把它煮一下，大概煮个1-2分钟哈。好，烧它的同时再问一下刘医师哦。这个酷酷嫂有的时候要小心哦，这个一个不小心哦，没有处理好就可能变成肺炎。刚刚安琪老师说你认识的餐厅的老板娘朋友，这个过年一忙酷酷嫂扫完之后，过完年就发现肺腺癌了。那实际上肺癌跟肺腺癌哦，虽然不是发生率那么高，可是却是死亡率非常高的癌症。对，我想这个我们现在谈癌色变，像肺癌最近窜升非常快哈。我想胸腔科医师这个对这个警觉性特别高。我们现在对一些咳嗽久的人，我们也特别小心。以前认为说抽烟是主要因素，后来又觉得说，好吧，下厨油烟也可能是一个因素。可是现在发现很多的小姐来看，她没有任何的下厨的经验，也不抽烟，连二手没闻到，她一样得肺腺癌。所以现在我就碰到一个教授哈，那个教授他是很养生，就在我们中部一个大学哈，那他其实他是来找我们是看咳嗽啦。那他每天就是很注重养生，然后运动，然后睡眠非常的充足哈。那他来看我看的是因为外面咳嗽咳了1个多月了，然后他就说因为刘医师蛮有名，就过来给我看。结果我后来帮他听的时候，我就看到他这脖子上面有一小颗硬块，在一个锁骨上区。那我摸一摸，我说你这个摸多久了？他说大概2-3周。那刚好跟咳嗽大概发生嘛，我说那我去照X光片，哇，一照不得了，它里面肿瘤就很大一颗啊。然后当时我赶快在会诊胸腔内科，胸腔内科说赶快收住院嘛。那做切片化验，然后就用那快速的冷冻切片，我想说肺腺癌，然后他就也不太能接受。那后来我们也讨论过，可能是不是跟那个 PM2.5环境这方面因素有关哈。所以有的时候，当然我们也不要说看完这些哇，咳嗽就是肺腺癌，也不是什么东西啦哈，大家不要太紧张。大部分来讲都是像我们刚刚讲感染或是过敏性的咳嗽哈，我觉得还是要请医生帮你判断。好，不过我在讲说，因为我们讲食材顾肺好食材，还是跟大家讲一下，就是说我们有这么多食材哈，其实顾肺来讲。你看，像鱼，我刚刚讲的鱼有 omega 3脂肪酸，好，我们在全谷类里面来讲，维生素 E 好，它纤维
那还有就是什么？我们里面的玉米黄质，那另外还有一些维生素 C， 像花椰菜、橘子、苹果里面都有，还有类胡萝卜素，水要多喝水，绿茶这些东西来讲是对我们肺上皮黏膜保护是非常重要的一些好食材。我相信如果说常常有过敏或者有感染的人哈，你把这些食材录进去，多喝水，好喝点绿茶，把这些做菜用这些料理下去的话，对我们的肺部黏膜保护是有帮助。那问一下陈医师哦，如果久咳不愈哦，你们的指标标准是哦，一旦超过3周以上，都要特别小心谨慎嘛？其实一般我们慢性咳嗽在学术上的定义它是大于8周2个月啦，不过通常3周以上你就要小心，潜在可能有一些比较要当心的疾病。那我们一般以胸腔科的角度来看，慢性咳嗽的话，大概60%的病人根据统计，大概还是鼻涕倒流、胃酸逆流为主啦。那如果这2个排除之后，当然我们就要进一步去考虑呼吸道疾病。那像抽烟相关的肺阻塞疾病，或者过敏原相关的一些过敏性气喘疾病，或者根本是非呼吸性的胃酸逆流等疾病。那我们这边有举一个案例，它就是各位要特别留意的部分。那像这个是一个72岁老太太，那她在今年开始过完年之后，开始就有陆续的咳嗽。那好坏，那直到说，她跟她先生一起来就诊，顺便看一下。那我们起初照这张 X 光，发现，好像整个肺也没有特别异常，但是在纵隔腔那边就感觉有点比较宽，怪怪的。那进一步去做一个电脑断层，却意外就发现她在纵隔腔的后面其实已经长了一个3公分的肿瘤。那我们支气管镜一进去，就发现白色的这个部分，它几乎整个肿瘤把某个支气管的都塞住了。那这个最后切片诊断就是一个肺腺癌。所以这告诉我们是说，慢性咳嗽如果真的你在一般治疗的病程没有改善的话，那最好还是到医院做个比较详细的检查。那目前在肺肿瘤这部分的全世界统计的主要有2个风险因子是大家要特别留意的。那第一个大概就是所谓抽烟，那它是看你抽的烟量跟它的年数的成绩来做一个判断。那通常大于20以上，比如说你1包抽20年，或2包抽10年以上的，这个就是一个风险因子。那第二个就是3等亲内有肺肿瘤病史的病人。那大概这2个族群，我们会建议至少每年做个 X 光的检查。那如果有稍微有点异常，就建议做一个电脑断层的筛检。所以如果早期的检查可以发现的话，也比较容易得到早期的好的治疗嘛。那接下来郭师傅这一锅玉米苹果冻的咖喱酱汁已经烧到非常浓郁了。对，它自然的浓郁就是南瓜带动的整个勾芡的效果哈。而且南瓜的颜色跟咖喱姜黄的颜色就融合为一了。对，再来呢，放一点奶水进来。好，这就加一点点的奶的风味。对，再香油再一点点。好，那假如说要吃一点辣的话，可以加一点胡椒粉进来。然后小朋友的话，你怕辣的话就不要加。好。那现在加进来呢，风味更不同哈。直接现在好了。好。那就先把它淋到饭里面来。所以师傅的冻饭这个咖喱的寿司是基底，然后上面再放的是刚刚的鲑鱼。对，好，那现在那我们就来试吃哦。对，这边要感谢师傅，感谢seafood。OK， 这个是鲑鱼。今天食药署告诉大家，深海的鱼尾鱼要少吃，鲑鱼是养殖的要多吃。真的这是很重要，因为深海的鱼，尤其是越大型的，它本身含有那个甲基汞。对，那这是汞的话是属于那个重金属的话，会造成很多孕妇跟小孩子有问题。那鲑鱼是养殖的，一定没有这个问题。所以尾鱼少吃，鲑鱼多吃。对，那跟你这样讲完，明天鲑鱼会不会又涨价？这不是我的代志。再过来，刚刚靠观念就是气喘我们常说胸腔科，我们最近在基层医疗最常看到，以前是气喘的病人很多，那现在是所谓的 COPD 的病人很多，但是很多气喘的病人很麻烦的地方是，他没有所谓的嗅感。我们常说气喘闽南一个什么黑菇。对，黑菇的话就是在吐气的时候一个，那这个就是很典型的气喘。像我今天早上遇到一个女生，她就是这个样子。那她是去年的时候，也是这个时候，也是因为感冒来看我。那时候我就跟她讲，她有气喘的体质。那基本上她一个严重的感冒或过敏，她就开始，
但是你没有到这个那个是慢性气喘的发作吗？它就是一个气喘的急性发作。哦，那如果是慢性气喘的话，它本身没有到的程度的时候，它什么咳嗽，它会慢性咳嗽。那这边图就告诉大家说，你的正常的气管是比较大的，那等到你发炎或过敏的时候，它的气管径就变小，变小的时候，在你吐气的时候，就会产生那个声音，就会产生一个特殊的气流，就是所以我右边这边们正常的气管应该长这样，对比较，然后如果有发炎有堵塞，对就是长这样那。就可以出现像我们那种乐器一样，会比较窄的空气的时候会有咻的声音，那它在吐气的时候特别明显。那这个有时候的话，它在早上2点到4点的时候，它会传到什么？没办法睡觉。哦，所以这种病人有个特色，他早上太阳出来之后，他病情会缓解，缓解之后他会先去睡个觉，睡了觉之后呢，10点半再来看医生。哦，所以温度也会造成它的影响。对因为早上可能太阳出来了，对然后热胀冷缩外面的温度比较高了，对所以温度会造成它气管的热胀冷缩也。会有影响，所以说我们常说这个跟中医有关，在那个时间的话，它是走到肺经，对，所以我们常说很多病人，你看他的病情跟他的咳嗽就知道他的病情。在这边我特别强调2件事，不管是过敏性的鼻炎，或是过敏性的跟气喘有关，基本上它的用药很重要。对，在耳鼻喉科跟专科医生用的之下，用一些喷剂，不管是鼻子的喷剂或者气管的喷剂，它虽然含有类固醇，但是它是属于治疗里面一个标准的用法。所以然后很多家长会排斥说，这种喷剂喷鼻子或者喷气管，会不会造成小朋友长不高？以目前的医学研究不会，所以基本上他反而他没有控制好，他晚上的睡眠不好，他的免疫力不好，会因这样子，他反而会长不高。对，那事实上我们在讲咳嗽原因，刚刚讲一个叫鼻涕倒流啦。那鼻涕倒流其实原因很多哈，有一个蛮妙的 case， 就是他因为也是胸腔科转给我们，那他咳嗽了大概3个月了。那刚开始以为是气喘，那后来呢胸腔科是奇怪治也治不好，就给他照 X 光，鼻窦有个阴影过来。那后来找我们的时候，我们看呢确实是有鼻窦炎哈。可是你知道我们鼻窦炎一般双侧细菌感染会比较多。那这个 case 在我们后来安排内视镜手术去，结果里面挖出一堆黑色的那个霉菌啊，全卡在里面。然后我们讲。有香港脚，我就说这是香港鼻了啊。那病人啊，香港鼻哈，我说因为这个霉菌为什么跑到鼻子里？我们在空气中很多的孢子，霉菌孢子，到处跑嘛。我们有耳霉菌啊，耳朵痒耳霉菌，鼻窦有霉菌啊。那霉菌会跑到咽喉啦。那甚至我们有肺也有可能霉菌，免疫系统差，糖尿病，甚至有一些我们讲 HIV 或者是在癌症病人治疗，免疫功能低下的病人都有可能会有这个状况。那这个我们把它清干净之后，把它洗干净之后，霉菌治完了干净了，就没有在这个所谓的咳嗽的问题哈。所以这有时候我们看到这个治疗咳嗽真的是疑心压地上哈，治疗原因千奇百怪。而且听说冬天是某几个疾病的好发期，胃食道逆流跟高血压彼此有关联性啊。为什么讲说胃食道逆流跟高血压还有这个肺部疾病有关？我们的研究显示，台湾本土每年10月到隔年2月，胃食道逆流患者多3到4成。真的哦？多很多。这个时候是旺季这时候旺季啊。第一个大家想到的原因可能是因为食补嘛，冬天就要吃姜母鸭啦，吃什么乱吃一大堆，你就逆流很厉害。它其实除了这个以外，还有更重要的原因。尾牙旺季喝酒。对，真的。喝酒的确会胃食道逆流，因为喝酒会让食道括约肌打开哦，是真的会逆流，没有错。林光很有概念哈。再来一个原因是跟往往病人本身疾病有关。刚刚王医师提到有个肺部疾病叫慢性阻塞肺病，那个需要用一些支气管扩张剂。支气管扩张剂有用喷的，有用吃的。有的病人太严重，喷的没效，医生开吃的。吃下去食道口会松开，那所以会让它逆流会变严重。还有另外一种，阿公阿嬷最多，每年到冬天，你高血压，心脏科医生看门诊，心脏科医生就给你加药，因为冬天一到，每个老人家血压都很高，真的哦。心脏科有一些很有名的药物它会这个很常用的，都是让食道口打开的。它那个叫钙离子阻断剂，那种钙离子阻断剂明明要处理心脏的，为什么要让食道口打开？因为它刚好这个钙离子的这个平滑肌它也有接受力，所以它又松开血管又松开食道，所以一到冬天，所以它既要松，就血管松，但是食道同时也松了。对，结果这个血压不好的病人，这个一到冬天阻塞肺病发作的病人，药吃很多，胃酸也很多。就这样，整个就恶化这样子。那节目最后，刘医师也给观众朋友一个健康小叮咛。对，我们今天讲酷酷少哈，你看我们几个医师讲的原因都不一样。那我们支持者各司其事，我们是看我们相关的。可是问题是，酷酷少原因太多了哈，你千万不要自己当医生。当你的咳嗽超过1个礼拜10天都不好的话，先找医生诊治。但是呢，平常保养非常重要，就像我们今天2位大师用的一些食材，平常做好顾肺的功夫，
这样子呢，我们呼吸道就拥抱安康。好，谢谢刘医师的叮咛，也谢谢我们这么多好朋友分享。我们今天分享的健康好料理的食谱跟做法，也都会po在年代嘛取台健康好生活的脸书上面，提供给观众朋友分享跟下载。我们的节目播出的同时，荧幕的左下角也有赖的官方账号的 QR code， 那赖的官方账号也会不定期有各种抽奖摸彩的活动分享给我们的忠实观众跟粉丝们，欢迎观众朋友加入我们的赖账号。那健康好生活，我们下次同一时间准时再见，拜拜，谢谢。